周日，一架救护直升机在土耳其西南部的穆拉省与医院建筑相撞后坠地，机上飞行员和医护人员共4人罹难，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中。医院建筑外散落着坠机残骸，多辆救护车和紧急救援队赶到现场进行处置。穆拉省省长阿克比伊克表示，事故发生在当地时间上午10点06分。卫生部救护直升机在医院的停机坪起飞时，撞上医院的4楼后坠落。机上2名飞行员、1名医生以及1名工作人员不幸遇难。当时现场冒起浓烟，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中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徐哲、雨薇综合报道。